先将银柱与银绳排放整齐，以便于等等撑起。下钉，下钉时银绳与对面银绳对齐成一直线，才能受力平均。蓝色银柱三分之一处，左右边下钉。将银钉下在与红色银柱等长处，并向外90度与红色银柱等长下钉。再把银绳套上银钉，套上时可以先将银绳挑短，接着完成剩下的红色银柱。撑起银柱。撑起银柱需先将银绳打上双套结，并套上银柱。建议搭配防雷帽使用。把银柱撑起，再微调银绳松紧。最后再将剩下的银柱以同样方式撑起，就搭设完成啰。